笔刷工具，在使用绘图工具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搭配选项列以及笔刷面板来进行各种选项的设定。首先，这一个小节我们先来介绍笔刷工具的使用。使用笔刷工具所绘制的线条，它的柔和度是介于铅笔和喷枪之间的，很类似毛笔绘图的效果。它还具有潮湿边缘的功能，可以模拟水彩或者是泼墨画的效果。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下如何使用。首先，我们先点选工具面板的设定前景色的方块，开启检色器的对号方块，先挑选笔刷所要使用的色彩，接着再点选笔刷工具，然后透过选项列来设定笔刷的相关属性。例如，我们可以选择一种笔刷的类型，调整它的尺寸以及硬度的值。在选项列上还可以设定切换笔刷面板，我们可以点选这个按钮，就可以将笔刷面板显示出来。您可以选择一种色彩的混合模式，也可以调整笔刷的不透明度和笔刷的流量速率。如果你有使用数位板，那么可以透过数位板压力来控制不同的透明度，或者是控制流量的大小。要改变笔刷大小，还有更快的一种方式，我们可以先按住 Alt 的按键以后，再点选滑鼠右键，然后左右拖曳就可以调整笔刷的大小。如果是往上下拖曳，则可以调整硬度的值。这种方式来调整笔刷大小时，会配合笔刷浴室的色彩显示，也就是目前您在荧幕上所看到的红色。我们可以进入偏好设定的对号方块中，在游标的这个标签里，笔刷浴室的这个区域里面就可以自定这个笔刷浴室的色彩。您可以看到浴室的颜色就是红色，所以我们在调整的时候就会出现这个浴室的色彩。我们可以进行笔刷大小的调整，往上下来调整它的硬度。设定完毕了以后，接着我们就可以滑鼠左键，在影像的编辑视窗里拖曳来绘制您所需要的图样。如果我们还设定了混合模式，调整了不透明以及流量等等的属性，然后再来使用笔刷绘制物件的话，例如我们可以调整一下不透明度以及流量，然后再来进行绘制时，就可以产生粉笔彩绘的效果，做出各种不同的效果出来。如果您所要绘制的是直线，那么您可以先在文件的起始点位置上按下滑鼠左键，接着按住 Shift 按键，再以滑鼠左键来设定终点，就可以产生直线的线段。如果我们想要将笔刷工具当作喷枪来使用，这时候可以先点选选项列上的启动喷枪的模式钮。我们可以先调整一下笔刷的大小，方便我们做说明。然后我们再调整一下不透明度，还有它的流量。当我们在设定的时候，如果您按住滑鼠左键不移动，这时候就会根据您所按下时间的长短来增加颜色的流量。您可以看到，这是我们按一下、点选一下的时候所产生的笔刷。当你按的时间如果越久的话，那么颜色的流量就会越多。